这个是我很骄傲的地方，因为这个是属于我们中国的4大名陶，也是千年古陶。我本人的话呢，也是在立志于在创作，也是在有学习当中。然后我的老师的话呢，也是我们中国清江泥兴陶的一个非遗传承人，目前全中国是14位，他是其中1位，并且也是属于我们的青州再高一点的我们讲的省级，就是我们讲的广西省的一个省级大师。目前省级大师的话，在国内是只有80多位，他是其中1位，也是双省大，就是我们讲的手工艺大师和雕塑大师。就是我们讲做也是大师，他雕也是大师，因为泥兴陶它有分2类，一个是雕刻大师，一个是制作大师。雕就是只是负责雕刻，然后制作的就是包括烧制，对吧？制作对，打磨后期的一些工序，这个就是我们讲术业有专攻嘛。一个专注于雕刻，一个专注于制壶，或者是制其他的摆件。然后他泡我们讲的老茶。六堡、黑茶，只要稍微年份要高一点的茶叶，或者是需要高温的茶叶，它就是非常的好，激发了我们茶叶本身的一个热度，它的铁质很高的，它铁质高的情况下，就是它的固热效果比较好，对我们茶叶的一个后期的一个口感的提升，它会得到一个更好的一个效果。这个也是我们在马来西亚一些前辈教我们的。就是喝茶，我们一定要有茶具，一定要有一些比较好的，让它发挥它茶叶本身的一个味道，甚至提升它的味道。刚才你讲到是有一些大马的茶人也是跟你分享到一些对你来讲是新的知识，对，所以马来西亚是有高手等级的茶人，就是有的。其实讲老实话3人行必有我师焉嘛。这句话是没有错的，我也是非常认同，因为在喝茶方面，我们还是属于新手，我们还都在学习，所以说呢，每一个特别是马来西亚这边的一些老安哥他们以前喝过的茶叶，还有现在我们所接触到的东西，肯定会有一些的不同，或者很简单讲，他们的生活经历和我的生活经历肯定是不一样的，就比方讲这边西米上，他们淘西米。我们只是见过西米，但是我们肯定没有手把手淘过。这个就是人生的一个经验，一个阅历。他们对茶叶的一个认知，对一个生活的一个认知，对我们的一个人生的一个感悟都是不一样的。我们也都是相对而言的去吸取精华，弃取糟粕。我们去学习它的长处，学习它的一些好的东西。当然茶也是一样，茶跟做人其实都是一样的。说得好。那我们可以带我们看一下这边有什么宝贝嘛？来一下你可以看一下这边我们陈列的就是一些常规的我们的大白茶这些白茶呢都是我们的白茶里面的佼佼者的品牌大庆它也是立志于做organic有机白茶，然后这些都是它的一些常规产品，当然还有一些我们的一些茶壶这个都是我的一个好兄弟做的，也是我们老乡我们现在也在就是说在用它的壶，感受它的一些泥兴陶的一些文化然后这边也是有这些都是一些证书这个是黑茶的一些证书，还有我们的一些授权然后这上面也是有白茶，有普洱，有六堡有很多种类，看就是来这边你想要的东西我们尽可能满足就是我们也是感受茶叶的一个文化，感受茶叶对我们带来的一些感受冲击的，因为每一种茶类它的一些对我们人体的一个就是体感或者是我们讲的一个感官是不一样的。这个白茶它是以香甜为主，然后我们的黑茶是以柔顺为主，然后我们的普洱茶是它的茶气茶香各方面又有不同所以说呢我们可以感受到很多东西然后这边的话呢就是我们的一些茶壶的我们讲的一些器具的一些展示，然后这边还有
我们客户用了以后啊，就是买了以后，然后让我们帮忙去泡养的一个展示。就是这边的茶壶都是已经是卖了的，卖了以后呢，然后给我一点时间，我要给它把它养好。怎样才算养好啊？这个就是它的一个，因为泥杏桃，你首先我们一定要了解它的一个特性啊，透气而不漏水啊，隔夜而不馊。就是我们讲的话呢，它有一个透气性，透气性的情况下呢，它用的时间久了，它会吸收茶叶的茶汁。它然后体现出来一个茶壶的一个颜色会增加，就像我们没有用过的啊，这个稍微用过一段时间，这个和用了很久了，用了1-2个星期的时间，它的一个对比，它会亮，但是越久越亮，就是也有一定的可玩性、可把玩性啊，就是不只是用，它可以提升茶叶的口感，但同时也可以达到一个我们讲的越用越好看。你看这个是没有用过的，这就是没有用过的一个效果，这个是用了一段时间的效果，然后这个是用了更久，它会有一定的一个变化。一个变化的话呢，我们就讲啊，一把壶每一把都独一无二的，因为这是我用的东西，这个是不一样的东西。然后很多客户也是买的太多了，所以就放在这里，我们帮忙去冲泡去养，这些还没有养到的，这边已经养了一点点的。啊，因为我们喝茶喝的比较多嘛，一天到晚基本上10个小时、8个小时在泡茶。所以我们的冲泡时间会比较久，然后养的速度也相对比较快一点，啊，我们一定要用，一定要常用，经常用。这一个壶里面的陈年多数是以我们的中国清江泥杏桃的一个世级大师周玉娇老师的作品，啊，周玉娇老师的话呢，也是属于我们的中国泥杏桃里面的一个比较年轻的一个代表，他也荣过很多奖项。也是非常有实力派的一个老师，啊，我们主要是以他的产品为入门，因为它价位相对而言不会特别高，纯手工的一把壶大概价位都是我们都能接受的，并且它的料都是非常的纯的，非常纯的。然后这边就是我的非常亲爱的老师刘简刘老师的一个作品，这里就是他的一个专柜，它里面有。它的一些茶壶的一个成色大小都有，它的相对而言，它的一个会比它贵吗？价格肯定是会稍微高一点点，因为先尝试我们的一个市级大师的，然后再尝试我们省级大师的，从工艺上面它也会有一点点的，就是有一点不同嘛，因为毕竟老师的风格老师的一些经验都会有所不同。就看个人的去理解了，然后我是非常建议你们可以了解一下泥杏桃，因为我自己也是在做嘛，刚刚讲了，这个是我的老师，我们自己也有在做泥杏桃，有在学习。你的作品呢？我的作品我都送给人了，因为我没留1-2把，没有，因为我每年回去都有做，每年回去青州都有做，都是来这边的很多茶友都是也非常给面子，一拿过来了他就我都要，然后都送给他们当做一种缘分吧。因为我想做的就是泥杏桃可以让大家用的放心，然后也可以做种我们讲的品饮和泡茶的一个工具吧，希望简单一点。我自己为什么去学这个东西也是原因之一，因为现在就是市场上有很多的茶壶的原料不纯等等一系列，或者是不是全手工这些东西，所以我也要去了解，我不入坑，你们就不会入坑；我入坑了，你们也跟着入坑了。所以我们对这方面也就是希望会有一定的自己的cover吧。地藏菩萨的那种心态不入地狱谁不入地狱？因为我们讲，我们一定要了解，因为我们毕竟还是商家嘛，虽然是在过程中我们都当做朋友了，但是我们在买卖过程中，我还是一定要保证它的一个品质，品质。像今年做了吗？今年还没有，因为 MCO 还没有回去嘛。还没有，没有，所以是去年的送了。去年是前年的应该是。前年的送了。去年没有回去，根本回不去。然后今年的话呢，估计就是到后期看看什么情况反正我老师一直要我回去，因为我们讲的手艺人嘛，你不练就容易倒退。对，所以我们也在想尽办法的看看能不能回去。
所以你平时就这样子养猪啊？平时我就是因为泡了就擦一擦它。对，就喜欢小习惯嘛，其实很烫的，是吧？很特别烫的，因为它这个是高温嘛，但是我习惯了，你看没有，手是红的，但是就喜欢它的这个感觉，因为它的目数啊会比较的大，就我们讲的只是做壶里面，就是我们讲的它那个细腻度啊，它比较高。这个是目数越大它越细，这个大概是在120到150码，就我们讲码数，目数越码数啊，大概这样子就会比较细嫩，所以你再摸下去啊，特别润，特别滑，所以我们也是，我个人也是比较喜欢，就是养成一个自己一个习惯嘛。这个拟新桃的一个特色。这个就是早期的拟新桃，可能在马来西亚很多朋友都有看过，这个在以前杂货店里面都有卖的，不是卖的是 free 的，买六宝茶 free 的，这个是我们通过老一辈啊，他们去杂货店看到的时候，我们就叫他帮忙所以收回来的。这边收回来的。对，这收回来的，拿中国话叫做回流，我们要带回中国去，然后给中国的一些茶客观赏到我们马来西亚还有保留非常完好的早期的拟新桃作品。这个大概是在80年代左右，80年代左右，也比我大了。然后这个也是，这个也是我们早期的一些作品，它有杯啊，有碟啊，有壶啊这一套的。六宝送了也是 free 的这个这个我就不太清楚，因为那个肯定是 free 的，因为也是安哥在这边的时候，他跟我们讲，甚至不止一个，有很多安哥都跟我们讲，这个以前就是买六宝茶 free 的，这个因为我只收到一套，所以就是说，听你说，就是这边喝六宝的人早期是很多嘛，因为细米矿嘛，对，然后就你没收到一些老六宝吗？有，